免疫力太差，竟然会得肺炎。睡到半夜开始有点发烧，一定就去吃退烧药。可是隔天又发烧，就这样反复给医生看，医生说你已经是肺炎。说原来那个发烧可能是一个像病毒型的一个感染，其实就像你讲肌肉酸痛，对，可是这个时候会让你的免疫力变差。事实上，我小朋友后来真的去检查，也得了一个所谓肺炎链球菌的感染。所以我特别强调说，很多的感染其实是跟免疫力有关系。对，肺炎并发要小心，夺命危机找上你，到底应该怎么办？精彩内容千万别错过。就每年看看这个10大死因哦，里面呢有很多癌症啊、心脏病啊、肾脏病啊，有很多的疾病，但是其中有一个，那是我们还真是不能忽略啊。哦，是哪一个？肺炎。肺炎。哎，你会想到肺炎会在里面吗？有，是不是？对。来，我们开始先了解一下，为什么不能轻忽肺炎的严重性？其实大家一听到肺炎的时候，应该想想还好吧，应该比肺癌好多了吧？事实上呢，你知道吗？我还印象最深刻是当年就是 SARS 最流行的时候啊，当年大家听到 SARS 吓死了，想说马上这一感染应该就会很要命的吧？对。可是总计 SARS 那一年死亡人数可能不会超过100人，但是我们一年因为肺炎死亡的人数是超过8000人以上啊！对，这么多啊！是。所以大家就默默的想说，应该还好吧，应该还好吧。事实上，如果我们排我们所谓的10大死因，大家知道第1名一定是恶性肿瘤嘛，对，接下来就是脑心血管疾病，接下来就是肺炎了。哦，它好像是第4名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我觉得它是一个默默的，可能大家觉得说，哎，好像对它没有什么印象的疾病，可是却不知道，其实它每年夺走许多国人的性命。好可怕！你这样子照推下来哦，一个月就有700个人啊，对，哇，是。1个月啊，听起来这样听起来好可怕哎！现在看成30天一天，700除以30，一天就有20几个人哎。是，而且我们都以为说肺炎不过就是感冒严重一点点，咳嗽而已啊，现在就支气管发炎啊。好，所以刚刚你们的这种怀疑也反映出我们大家的一个这个问题出来。说，哎，我只是咳嗽啊，我只是怎么样啊？只是发炎啊，为什么这么严重呢？对，来，我们这边帮大家整理了一下。来看为什么这样就变肺炎？大家的疑问就是，明明就是出现感冒症状，怎么接下来就变肺炎了呢？对不对？有这个情况吗？只是感冒的症状哦。来，玉琴有吗？有，我家的小朋友因为3岁多，他肺炎住院。然后我才惊觉，原来肺炎这么严重。当天晚上我记得印象很深，是他本来白天是夯，就是大概38度多。这个小朋友太多了。那我们就想说38度多，也先还不用吃药啦，先观察这样。到了晚上他开始咳得非常严重，然后睡觉的时候他也咳。后来呢？温度飙高，大概飙高到了40度，40度的时候，我们想说可能真的就会紧张了。然后再来，我观察他的呼吸，他是呼吸是肚子在用力，而且感觉很喘，就是咳到已经有点喘，已经有点喘到好像感觉要把那个内脏都要咳出来那种咳。那我就觉得好可怜，一天一个晚上，然后后来。紧急送医院，然后就赶快先去，就是第一先退烧，然后再来就是先照 X 光，后来就看到他的肺一块白白的，那是什么？然后其实就是肺炎，然后在支气管的那个部位这样子，然后后来被诊断出来，他因为有那个学生的团体保险要写那个病因嘛，就申请的，他是写支气管肺炎，然后住了5天，要吃抗生素，把那个烧压下来，但回家还要继续吃抗生素，要吃1个疗程。那是我第一次觉得原来肺炎这么恐怖。那我听说我小时候也得过肺炎，然后后来呢，今年我去8月的时候，我去检查那个身体全身健康检查，然后我特别去做了，因为我听过现在有很多人有肺腺癌这个东西，那肺腺癌其实又好像第1期或者0期，它是不知不觉的，等到发现就很可怕这样子。然后很多人是不烟不酒有肺腺癌，我就特别去做了低剂量的核磁共振，然后就照出来我的右边的肺的这个左上角有一个0.3公分的网状，然后我就问医生说这是什么东西？然后他们就说有可能你是肺部曾经发炎过后所遗留下来的，那也有可能你现在正在
正在发炎。那我想说，不啊，我肩膀不修啊，还好啦，应该是还好。然后他说那个东西通常就是追踪，然后有的就是可能就会消失这样子。他那个要看片子，也有可能是 COPD 之类的啊。应该说他比较年轻，应该不会了，不会的，对，因为他做的是那属于低剂量的电脑断层，对，看说他以前有发炎过之后会产生一些纤维化了。那这纤维化就是我们身体的一个保护装置，把那以前那个战场用纤维化来把它稍微做一个清理的部分。了解，所以先不用，所以不用担心啦哈。来，丽菲。我是那时候大概20几岁住香港，然后那个时候是得气管炎。可是因为我小时候很常就是扁桃腺发炎。我那个时候大概1年会发生4次。就是每次喉咙先痛，就扁桃腺就肿，然后跟着来就是鼻塞，然后就是感冒，然后就是发烧。可是我那一次是非常严重，就是我肿到就跟青蛙，真的。那是腮腺炎吧？我不晓得，就是这边就是非常的肿，然后很痛，就没有办法，就是吞口就觉得很痛。然后说跟着就一直发烧，然后我就去看西医，然后一样就给抗生素嘛。那我就自己呢就自以为聪明。因为都吃习惯抗生素，大概吃个到第4天，我就觉得应该有比较好转，停药了。对，我就停，我没有，不是，我觉得没有比较好。我想说是不是这个西医不行？我又去看了另外一个西医，他又给我了新的药，然后又吃了大概2个多礼拜，我就觉得好像整个人吃了越来越没精神，然后这些症状都没有比较好。然后我就开始就是整个就是不想出去啊，就一直在家睡觉什么的。然后后来我朋友来找我，他说：“天哪，你怎么整个人瘦一圈？因为吃西药就觉得很不想吃东西，对，没有胃口就不吃东西。然后就介绍我去看中医。然后看完中医，他说我真的差点得就是肺炎，就已经是气管炎了。然后就教我说，就是不要吃任何的水果跟青菜，就冷的食物都不要吃，然后只吃白吐司，再吃他开的药。然后就吃了大概1周就好了。哎呦，差异这么大？对啊，他说应该是跟我的饮食有关，因为那时候我在有这个病的时候，我想说，那我是要增加我的那个抵抗力，我就吃很多。水果，甜的吗？什么柳橙啊，什么维他命 C 什么的，然后吃很多青菜什么。然后中医说，其实这些是很凉很寒的，反而会让我的这些病更严重，这样对。所以先把这个因素拿掉，这个说法是对的，是吧？对，中西医看感冒还有不同的思考逻辑，等一下好好跟大家稍微解释一下。对，好。不过王医师，为什么你看你这样听下来都是一般的感冒症状啊？对，扁桃腺啦，流鼻水啦，发烧啦，咳嗽啊，怎么变成肺炎呢？我现在上个简单个解剖课哈，我们基本上这个是属于我们呼吸系统的问题。我们的呼吸系统是从我们的鼻子、喉咙开始，鼻子、喉咙里面有咽喉，然后到这边咽喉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到这边是属于气管，再到下面去就是肺。那一般我们所谓的俗称的感冒是一般人的说法，我们叫做上呼吸道感染。那上呼吸道感染呢，一般就是这边以上，所以你可能是鼻塞、流鼻水、喉咙痛，那这叫上呼吸道。那刚才我们对到肺炎的话，肺炎是到下呼吸道，所以到下呼吸道表示你从上一直往下一直下去，所以你从上呼吸道一直到什么气管，到支气管，然后到小朋友的支气管肺炎到肺炎，当你这样一路下去的话，表示你的病情就一路在恶化当中。